大家好，我是超子。这个季节的西红柿既便宜又好吃。为了把美味保存起来，今天我们用传统方法做成西红柿酱，干净无任何添加，不仅保留住了西红柿的鲜味，做好的西红柿酱不用放到冰箱，放1年都不会坏。首先把新鲜的西红柿清洗干净，洗净以后放到案板上，在顶部改上十字花刀，刀口不用太深，主要是为了方便去皮。改好刀的西红柿放入大盆中，加入刚烧开的热水，稍微浸泡一会儿。经过热水浸泡，西红柿皮就会很容易脱落，用手一撕就掉了。全部去完皮以后，放到一个无油无水的案板上，从中间切开1分为2，去掉果蒂，再把西红柿切成稍微大一点的小块。在冬天，西红柿不仅贵，而且特别难吃。这个季节可以多做一点，把西红柿做成西红柿酱。做一次可以吃1年，1个冬天都不用买西红柿了。做好的西红柿酱，炒菜、煮面条都非常鲜美，关键是还特别容易保存，没有任何科技与狠活。全部切好以后，放入碗中备用。装西红柿的罐头瓶，我们提前放入锅中煮一下，消毒杀菌。连同盖子一同放入锅中，开大火烧开锅，开锅以后煮2-3分钟。煮好以后，趁热捞出来，再把刚才切好的西红柿放入瓶中。西红柿尽量装满一点，可以用小勺子按压一下。我大概算了一下，这一瓶能装1斤半西红柿。连同盆里面的汤汁一同放入罐中。全部装满以后，下一步开始蒸制，放入蒸锅中。放上盖子，先不要拧紧。开大火烧开锅，上漆以后盖上盖子，蒸20分钟。蒸好以后，趁热取出来，再把盖子拧紧，然后把瓶子倒扣过来，这样里面就形成了真空的状态。怎么样，朋友们，做起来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做好的西红柿酱不用放到冰箱，常温保存就可以。炒菜、做汤、打卤面，别具一番风味。不知不觉我已经更新了2000多道家常菜，还没有得到您的点赞支持，真的太可怜了。这个视频就麻烦大家帮忙点个赞，点个转发，让更多的朋友学会。再忙再累，记得按时吃饭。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